大家早上好，今天是10月3号了。我们现在是在辽宁的凤城服务区，昨天晚上在这儿驻车了。我们本来是准备直接去丹东开始我们的海岸线之旅的，但是呢，因为今年11真的游客巨多，路上的车特别多，所以我们预计丹东那边应该人会非常非常多，因为我们想去打卡的几个地方，比如说这个中朝边境断桥啊，这些地方，我估计游客会很多很多，所以我们现在想改变计划。我们11期间呢，先找一个海边的一个小渔村、小镇去休闲2天啊。等到11假期结束，等到人流旅游的人潮散去了，那我们再去丹东正式开始我们的海岸线之旅。那 OK， 一会儿我们吃完早饭就出发啦。我看看右边。可以，这边宽，这边还可以来一点，可以。天上有一道彩虹哎！能不能看到？我们这个很神奇，我们是迎着阳光，按理说我们是背着阳光才能看见彩虹，但是我们现在前面的天上是有一道彩虹的，还挺清楚的嘞。不知道这个拍的清楚不清楚啊？我们现在是在丹东的这个以西的海边，这一片海边特别奇怪，全都是鱼塘，就没有那种到最大海边的感觉。花蛤咋卖？6块钱。对，啊？是这个，但是比这个大一点。哦。你看你6块钱。这个还有3斤10块钱。6块。黄蚬。蚬子。13。可以买点蛤蜊吧，咱捞点蛤蜊，然后捞点这个。这个可以做辣炒。可以，我知道了。反正有那个辣椒。可以，没问题。来，让我捞点。辣椒。拿那个辣椒。蛤蜊杀土净了吗？上你放心，既然看没有，这你放心。好。我这2块钱就放心。这个好像在青岛叫什么鱼？这啥鱼？叫扁鱼。扁鱼。花瓣扁的。啊。花瓣鱼。哎，这鱼好好吃，豆瓣鱼啊。这是滑板鱼吗？咱那边小条我不知道是不是，反正那边就叫扁鱼，没有。扁鱼。扁的那样是扁鱼。但是好吃，豆瓣油。还新鲜吗？新鲜，这个放心。都是早晨早。怎么卖啊？这个鱼10块钱。10块。10块。老板，这周围有没有那个渔码头啊？就是渔船？没有。现在东港停的。哦。小船都在东港停的，在东港码。东港啊。你要是6号船在东港停。来。就是你做饭有味儿，都送给我，我都给你配鞋。这个是红烧着吃。你就上饭店，你是上饭店给我加工吗？我们自己做，我们自己做。你自个儿做行。红烧可以是吧？哎，怎么都行，你没告诉你们。我看这鱼有鳞没？没有鳞，没有鳞。感觉还是有鳞。它是不是有鳞？我们还得自己刮一下。不用刮，这边做的鱼都不刮，没有鳞。是吧？我只要2条。34、46，对吧？46。来带大家看看，这是我们今天露营的地方。地方很普通，然后往这边看，这边就是海，那边是一个海岛。那前面是一片滩涂，我们刚刚看到那个里边有好多螃蟹，看那边。到海边了，这个海风咸咸的，一股海的味道，特别明显。那我们准备在这儿扎营了，今晚住在这儿了。哎呀，让我过来看一眼，这个地还是比较软的，还是刚刨出来的泥。这里边会有啥呢？这个滩涂还行，这泥不臭，有的那个泥可臭了。哎呦我去，这两个洞连着，老深了哦！你看这洞都是通的，你把它直接掀起来，并没有什么东西。哦，摸到一个硬的石头。哎呀呀呀呀！
你这个手法有点专业啊。这啥？哦，螃蟹，一只小螃蟹，看，这还算大的。嗯，把这个放这里边涮一涮。哎，确实这个还算大的嘞。可以。撂到方便面里，那个鲜虾鱼板面什么的，那个什么海鲜方便面，对，撂里面开水一烫，就红了。你看它那个眼睛特别突出，很小机灵鬼，对比咱那个螃蟹眼睛要突出的多，平时那种小机灵鬼。带回去给顺溜玩。可以走。在这个海边的路边啊，发现了一滩，我以为是雪呢，刚开始，但是后来一看好像不是。有没有人知道这是啥东西啊？摸起来跟果冻一样，感觉，就特别神奇这个质感。哇塞，真的摸着贼恶心，滑滑黏黏的。来看看我们今天的食材啊，五花肉、嘎啦、花嘎，这个黄蚬子，这是配料，还有2条。这个鱼老板说叫鳔鱼，我不知道这个具体是什么鱼。网友如果知道的话，可以告诉我一下啊。这个鱼鳞特别细，它背上的鳍是这种刺儿状的。刚刚我刮鳞的时候都扎住我了。我们把它放到锅里炖一下。我们不用高压锅炖啊，但是这个没有其他锅了，先放这里面炖吧。花蛤放进去，哇，里边蛤蜊已经都开了，还有糖椒，油不太够啊，感觉。现在炸了2分钟左右了啊，翻一下，看这样炸的话它就不会粘锅了，鱼也比较完整。看我们这边做着饭，旁边这个日落以后，火烧云特别美。哇，太漂亮了！这个夕阳火烧云把我们的车都映红了。我们的营地，饭做好了，看一眼。这个小炒肉、嘎啦炖鸡、花蛤炖鸡啊。这边是一条鱼，叫那什么鳔鱼，是吧？然后辣炒这个黄蚬。还有辣炒花蛤，还有一个八宝饭，齐活。那我们开饭喽，开一瓶红酒。哇，这个红酒一放上，立马配上这个桌布，感觉就有气氛了啊。米饭，你俩把面馆能吃就吃呗。可以，来，我们先碰一个吧，我来一个。节日快乐！节日快乐！哇塞，这个杯子碰着还是比较好听的。嘣，还可以。OK， 快吃吧。奴隶。哦呦，吃完饭天都黑了。奴隶。就是长得有点丑。对，是他那个小天狼星的那个。最近一直在做饭。明天还是去店里吃一顿吧。明天我们去一个叫什么镇来着？我给忘了。
好吧，明天我们去东港北边的一个镇，据说那个镇上的海鲜比较好吃，我们去尝尝当地人做的是什么样的。